Hello，我回来啦，回到了马来西亚，我会零零碎碎地介绍马来西亚一些本地人去的景点。而今天我和一伙人来到了吉隆坡拉旺的 Gamuda Luge Gardens Fun Park 来体验刺激的滑车。Fun Park 是位于 Gamuda Luge Gardens 的户外游乐园，这个轻松好玩又适合全家的游乐园。拥有水上乐园等的设施，其中包括马来西亚最高的摩天轮。今天我们主要的目的是体验滑车 Luge。Skyline Luge 是一种刺激的下坡滑行体验，适合各个年龄段的游客。这种体验最初起源于纽西兰的皇后镇，现已成为全球许多热门旅游目的地的标志性活动之一。首先，我们需要买入门票。其实上官网买票是比较便宜的，但是我们因为没有事先安排，所以当天网上的票卖完了，只能当场排队。在网上，你可以直接 Google Skyline Luge，到官网按下 Buying Tickets Online and Save，选择你的日期和时间。还有配套，我们选择的是四次滑车，再加缆车配套，可以体验全部四条不同的路线。如果你是网上购票，是可以直接用手机的 QR code 排队上缆车，不需要去柜台换票。没有吗？那好漂亮。拿到票以后，我们就出发啦。Skyline，Skyline，我们就来了，Skyline。首先，我们选好适合我们头尺寸的安全帽。由于是假日，所以好多人要排队。然后每次上缆车之前，需要让工作人员扫描票上的 QR code。几个人？你们三个啦，我们两个啦。Two first, two first, they four. Okay, go. Number two and three, center. 注意，包包要放在胸前，手机最好带挂绳。建议穿包鞋，因为拖鞋不小心会掉下去哦。妈妈，我也不要看下面了，很蛤蜊哦。我有一点真的是搞晕了，切！你还要做3次？它很慢哦，怎么我的胆量这样小去了？没有啦。有，到了尿。拍了吗？刚刚他拍前面的，哎呦，他拍前面的啊。Hands off. Okay, go to your right side. Okay. Okay, go. Right, right. 拍他们，拍他们。王健拍照去，不要他闪了，我害怕。对。到了山上，我们就排队玩 Luge。如果你是第一次玩，就要排 First Ride 的线路。出发之前，工作人员会先解释操作和练习。我们第一个选择的路线是橘线 Ultra。拉这先。No stop, no stop, keep going.
Oh boy. Se puede ver, quiere más. Me echa pa' acá, que quiero volver a bailar. Se puede ver, que no te más nada. Si tú te tiras, yo me tiro. Tiro, tiro.好热，看到卖冰淇淋的车车很兴奋，这个2块钱的 ice cream 简直是人间美味。啊啊！让我停掉！又停啊！好像又停的感觉，我有点怕，我不敢看后面的，畏高了。滑车结束后，一定记得不要马上归还安全帽，因为你可以透过在电脑上扫描你的安全帽，看到园区为你拍的照片和影片。如果想要买下来纪念，就选好你的照片或者影片，写下订单号，去柜台付款。美好的一天结束了，我们要回家啦。谢谢收看，拜拜。